大家好，我是李老师。之前我们学过一些简单的量词，比如个和只。今天让我们来学一些特别的量词。我们都知道，杯和碗是名词，它们也可以做量词，比如一杯茶，一碗米饭。还有我们的身体部位也可以做量词，比如今天我穿了一身黑色的衣服，那身就是量词。还有今天太热了，我出了一头的汗，头也是量词。脸也可以做量词，比如你听不懂老师在说什么，你可以有一脸的问号。好了，今天的特别的量词你听懂了吗？如果还有别的量词，可以在下面评论区告诉我哟。再见。